今天来讲蒋介石是怎么被启用的。话说蒋哥在成为孙中山的小伙伴前，其实是寄居在好友兼恩人陈英士下的。蒋哥在日本军校就读时，听到武昌革命成功，于是就偷渡回上海，想要参与革命推翻满清。到上海以后，正好碰到率领革命军起义的义军领袖陈英士。蒋哥在陈哥的指示下跟清军激战，光复杭州以后，陈哥觉得蒋哥是个重点人才啊，于是常指派任务给他，像是当光复会首领陶成章，通缉我们民国临时大总统阿三哥贪污腐败。陈哥为了稳定局势，派遣蒋哥暗杀陶成章。之后虽然蒋哥暂避日本，但事情多少已经传入了阿三哥耳中。后来袁世凯独揽大权，网称天数，让阿三哥发起了二次革命。蒋哥也回到上海帮忙阿三哥，但主要还是在陈哥手下负责攻打上海。随着袁世凯过世以后，当时中国军阀割据，阿三哥想要挥师北上解决北洋军阀的问题，于是派蒋哥出任原闽军总司令部作战科主任。蒋哥自此正式被阿三哥启用，开启了他日后不凡的党政军途。